是啊，我们这是还乡，不是投胎。那老猴子好不好，都在花果山顶上等着呢，不用忙慌。咱们按他吩咐，把五根收归来，只待他拿出第六根，齐了。猫脚头的亡人。你瞧，你瞧，我就知那老东西定是藏了什么话没讲，不然那群天上的老爷们怎的又来这山庄做号了？不消说，定是因为你了。哎，真个是难，真个是难呐！Thank you.
造化低了是条绝路。你这告黑状的杀才，我不去找你就罢了，你倒敢来找我，若论多手段，你今日就该死了。
是师兄的筋斗云嘞。我正愁该如何捞你，不期这云倒是乖滑，想是他在这山间云雾里躲藏了多年，感应到你的五根，记起旧主人，恰巧救你一命。他既认得你，倒不如先使唤使唤他。我虽能化风，可驮不动你的肉骨凡胎。天兵天将来了这许多，山里定有大事发生，我们且去瞧瞧。
户出户知天下，不亏金丹虽成，仍为外道，好汉谨慎处置。吃药吃药，若论出身更不公道。要夜如天牢，衣身破烂，难怪灯这才像个模样，武松。
孩子，直接跑！Come on.
掌难鸣，先知也抢了俺老猪的功劳。You
这是师兄的锁子黄金甲。这猴子和老朱一样，浑身是宝，不光自己死不透，连披挂也化作了山中灵物，还想着杀光天上鹰犬，烧他们下去作陪呢。若不能先一步收了他们，却要被这些废物盗去了。老朱，先去审讯其他几件，你速速跟上。
是曹公。爸爸，有你们猴子在，老猪次次都是空忙。贤侄，日后平步青云了，可别忘了携带携带叔叔，别学你那祖宗，好事不曾想过我，脏活累活全拿我顶缸。此处了帐，再去别处看看。
有这两根呆毛，你愈发像那猴子了。
只是莫学他以枪撒泼就行。那猴子宝贝多着嘞，老朱再四处探探。进去吧，进去吧！哎呀，哎呀，疼，疼啊！神智，神智，快救我一救！这东西可不好消化。哎呀！
心思又劳小侄救命了。老猪吃素，想必里面也不甚阿杂。哎，你莫嫌，你莫嫌。好在你把这东西取回来，不算太亏。现在师兄的金甲都攒齐了，该去那水帘洞里坐坐来。你随我来。
你是哪里来的夷人？我这大圣部下的群猴都是一般模样。你这嘴脸生的各样，相貌有些雷堆，竟是别处来的妖魔。自从西行之后，我许久没来过此处了，不想还是这模样。当年他在这座上还压着我给他磕头呢。原来藏在这里了，果然连观音都说那猴子一毛不拔，这东西必然也是留给猴子猴孙的。老侄儿，还是你来试试吧。拿了这东西便不再有退路。你这模样倒是与师兄一般无二了，贤侄如今披挂齐整，兵器凶横，速速上山，让我看看那老猴子弄个什么把戏。上山，让老胡子说拿起五根便到山顶寻的，我们走。往前便是山顶，我们走。